我居然终于领会到了北海道海鲜的魅力。都说北海道的海鲜在全球都很出名，但是为什么呢？真正在这儿吃了之后才知道，师傅的技艺和食材的好坏原来这么重要。一家满分店铺，非常开心，那就一起出发去北海道吧。我们坐的是新干线，走日本的海底隧道过去，坐了6个小时，打了11把排位，赢了1把啊！到了已经晚上10点，第二天早上起来非常有精神。哇，北海道居然一点都不冷！打车直接去店里，门口长这样式儿，感觉随时会有雪女出现。那希望是 SP 雪女，怎么废话讲那么多？そうですね。予約した量です。12時半で。啊，这是今天的大酱，还有点帅。店里安静的恐怖。不敢说话，点的是他家的omakase course。第一个菜，海苔拌的金枪鱼肉末，下面是海贝酱油或者紫姜末和葱一块吃，黏糊但是鲜甜。里面还有山药。接着是日本队的代表果冻生白子，它其实看起来像老花，但是吃起来更像鸡肾。它这一口下去，满满的流动的蛋白质，胆固醇式的奶香，让人不禁觉得这不比生蚝更补，好像只有新鲜的白子才会有那个奶味儿。接着是老朋友刺身小拼盘，所以回到北海道的海鲜为什么那么好吃？查了一下，很简单，因为北海道是一个被3大海洋围绕的地区，所以这里的海水特别冷，因此鱼的脂肪就比较高，那么肥鱼就很香，跟和牛卖的贵是一个道理。先来一块刺身，对于口感的最高评价，粉加多了的龟苓膏，白雕一般是蘸咖喱盐，需要激发一下它的鲜味儿。粉雕就裹着紫苏花吃就可以了，它这个肉居然是脆的，有点像凉拌鱼皮那个口感。接着是活章鱼拌鱼干，拌着姜末和洋葱一块吃，你就当是在吸四川凉粉。然后是芝士海螺肉，它里面装的全是奶奶的螺肉汤，是那种油香油香的汤底。接着是海鲜蒸蛋，怎么还没上寿司啊？不过你不要看这一碗很小，里面塞了虾仁、鲍鱼、蟹腿、鱼子和干贝，就像是一碗海鲜版的佛跳墙。但是小心烫嘴，再来一块鲷鱼西京烧，说白一点就是甜口的烤鱼，筷子轻轻一夹就碎开，像极了爱情。接下来这个好像还挺厉害，蟹腿芝士泥混合物，可以看到满满的蟹腿纤维，是种很温柔的蟹肉味。吃完这个亲一下口，终于到寿司了，我真的好饿啊！第一块甜鲷，好漂亮的淡粉色，用肉身蘸一点咖喱盐，米饭和盐都是用来激发鲷鱼本身的味道，直接香到脱粒。一般在这种店，到了寿司环节，上菜都会变得很快，上一块刚吞下去，第二块就来了，金枪鱼背身，上面切了很多刀，是为了锁住酱油，下面的米饭只有一丁点，甚至看不到。这个是北海道特产的甜虾，纯生，为了还原最好吃的甜味儿，中间是一溜芥末，我特别喜欢这个，是一种黏糯的鲜甜。然后是鱼子军舰，我其实有点吃不来。QQ 爆珠，下一个贝柱寿司，拿着像坨胶泥，它这个肉真的很厚，嚼开之后那股甜味就会扩散出来。竹夹鱼寿司，又叫阿基寿司，改刀改得很漂亮，上面是姜末和小嫩葱，还刷了一点臭橙醋。上了一碗味增汤，喝一口继续。粉色的这个是湿鱼，它的油脂很丰富，入口就是软糯回甘。我建议什么都不蘸。最后一块一般是最高级的黄金海胆，看这个成色就知道，成块的海胆没有塌掉，没有化开，都不舍得吞。一般吃寿司的最后会有个厚蛋烧和一个撑饱的寿司，这2个下肚，你就会获得至高的满足感。最后的甜点是芥末冰淇淋，就是冲鼻辣辣的口感。这家店总体来说都特别的好，而且这个价格也是他拿满分的一个原因，可以带上自己喜欢的人一起过来吃。阿基推荐指数10分。嘎样，一个亚洲排名第3的餐厅，我以为在中国或者日本，但它居然在泰国，我就非常震惊。我们现在在一个小巷子里面，真的很恐怖。泰国，这什么泰国？泰国不是都是街头小吃吗？它是一家皇家宫廷菜。突然好奇泰国的王子跟公主每天都吃什么？龙虾派猪耳啊！飞过去看一下吧，机票都没有这顿饭贵。感觉曼谷是一个成分复杂的城市，真的很容易走丢。但是这个餐厅跟它周围的环境格格不入。Nusala，萨瓦迪卡，萨瓦迪卡六的。里面非常的小，看到后厨让我想起了那个电影，就是天才捕手女主角演的那个泰国可乐，尝一下吧。第一个小菜是用虾仁堆成的圣诞树，它虽然看着小，但是威力大。他们本土的冬阴功调味是真的很猛，我从来没见过前菜上这么辣的。然后这个是一个加醋版的椰子卷，像一个小梳妆，里面是辣咖喱和虾米，调味里面充满了果香，它像是那种带着花香的咖喱饭。接着是扇贝雕塔，一小块烤过的贝柱，堆了一点鲷鱼的肉粒，肉都是脆脆的感觉，调味是很清爽的玫瑰香。然后是牛肉塔，非常奢侈的用了一小盒鱼子酱。泰国人做菜就是香料真的特别浓，在嘴里鱼子酱会像海葡萄一样爆开，但是生肉末又会温柔的接住它，那个香料的味道混合着鱼子酱的咸味，这个做的真的比日本的好吃。然后还有一个小贝壳跟火龙果，就是目前为止我们吃的前菜全是生冷的，所以像我这种探店博主就经常会有闹肚子的时候，所以每次外出我都会带上藿香正气口服液，吃了辛辣生冷的东西之后就及时来上2支，出国呢就更要带上了，而且它不含酒精，口感微甜，更能让人接受。大家如果出门旅行水土不服也可以备上一点。好，来继续吃菜，这圈方方正正的，它是烤龙虾尾的底部，就龙虾身上最弹的那个部分，上面那些碎末是猪耳，龙虾配猪耳，就是2个食材都很脆。龙虾尾真好吃哦。然后是今天的第一个热菜哦，顺便一说，他给每个菜都配了一首诗，但我看不懂。它是红薯猪肩肉加椰奶，就这3个食材我都很爱，但从来没想过把它们加一起。它是奶味打底，然后加上猪肩肉的脂肪香，再带上一些蔬菜的甜味，很肥很肥，很好吃。它就是把3种不同领域的甜味加在一起，就是糖油混合物怎么不香呢？今天全部是味觉新体验。然后每个菜还会给你看用到的香料，就很复杂。这个应该是泰国的糖油果子，蘸了咖喱之后有点像那个金银小馒头，咖喱酱里面有很明显的虾和番茄的鲜味，但是还是有点像羊肉泡馍。然后接下来这个菜曾经
荐一个泰国公主她最喜欢的一个菜，就是黑松露虾头意面，但它用的不是面，它是粉儿。然后它这个黑松露是巧克力味的。我第一次闻到黑松露不是汽油味道的，粉条里面再带着一股淡淡的虾头味，就是一碗虾头巧克力浓汤，还挺好吃。接下来是一道非常辣的菜，这个鸭肉吃起来其实很肥，很像冒烤鸭里面的肉。这个咖喱里面用了不下5种辣椒，可能形容起来比较接近海鲜味的泰国咖喱。这个咖喱用来拌饭肯定巨好吃，特别像那个法式油封鸭腿上面片下来的肉，又像烤鸭，又像辣鸭。然后是一小碗牛肉，它反而单独给你配了一碗米饭，就是我已经不知道应该怎么形容它这个香料，就是香茅味很浓的牛肉盖饭，然后是一碗炒素菜。菜单上说的这个叫炒的斯巴尼亚花，我也不知道什么花，但是吃起来很像炝炒莲白，精致但是没有锅气版。接下来这个菜吃起来就很像泰国街头的沙拉，清新的口感，酸酸甜甜，带着柚子独特的清香。然后是一碗凉拌鲈鱼肉，它是这种柠檬香油风味酱汁，口感很像家里做的清蒸鲈鱼，但是酸辣版。这是一碗百香果榴莲布丁，成分依然复杂，像是杨枝甘露里面加了很多榴莲，并不好吃。最后的这个甜品真的很厉害，它是把红毛丹掏空，然后往里面灌茶冻，就是真材实料的荔枝果冻，然后里面茶冻还是奶味儿的，它应该是炼乳加什么。这个是我今年吃过最好的甜品，就是别的甜品突然显得没那么好吃。总结一下，就是这个店的体验感真的很强，因为里面大部分的菜都是没怎么吃过的味道，就是你以为你很了解泰国菜，但是发现根本不一样。它不只是高级，它是真的在研究味道。4舍5入，我也算是做了3个小时的王子。阿基推荐指数9.5分，真有趣，嘎样。我是真的害怕，第一次探店这么紧张。电竞选手跨海来到日本，应该带他们吃什么？毕竟皮特一个人就可以吃2个日本人。人流量最大的车站门口就是海豹，选了很多店，最后发现还是这家店最适合待客，装逼和分量都得有，主要吃和牛也不怕拉肚子。又到了吃烤肉的日子啊！今天我们去的就是这家银座的高级卑微店。日本的很多高级店都这个德行，越高级的餐厅客人越卑微，就是一群人开着大酱烤肉，而且日本人还很怪，烤肉之前还会给你展示一下这头牛的名字啊、性格什么的。今天的第一个菜是吐司牛肉塔，烤过的吐司上面加了腰部的里脊肉和鱼子酱，看着很漂亮。进嘴的那一瞬间，感觉继承了这个牛生前的记忆。他说别杀我，生里脊会有淡淡的奶香，然后配上微咸的鱼子酱，就像新疆的鲜奶茶。听着黑暗，吃着上头。我坐的这个位子就在烤架的面前，就是讲台旁边的位子，也不敢说话。下块是葱丝牛舌，表面焦褐，内心粉嫩，灯光下牛舌的油光和肉质交融，你的舌头和牛舌触碰的瞬间，它自身的奶香味就已经足够侵占你的口腔，然后再加上脆甜的葱丝，油水丰腴又不腻人。下一块里脊肉，表面网状盘烤的痕迹很重，它用的是整头牛运动量最小的那个肌肉，所以纤维极细也很嫩。就其实惠顿牛排用的也是这个部位。挤上柠檬也可以不挤，淡淡的果香和若有若无的酸味，刚好中和了油脂过多的腻感。你看中间那个嫩嫩的粉红色，肉汁就顺着它淌下来，送进嘴里巨好嚼，嚼下去那个多巴胺就在往外冒，完美的辐射比例。然后是滚油牛肝，真的很像鸭血，在热油里面，它像樱桃色的宝石，它是用油的余温慢慢让牛肝变熟，吃起来很像爆炒牛肝的偷懒版，高情商，吃起来像慕斯，低情商，生的，它不像固体，口感有点像比较硬的豆腐脑，沙沙滑滑的，舌头一顶就碎，好像也是大补。这个蒜片绝了。接下来是蛋黄和牛，加了一点黑片，用了厚切的牛五花，它这个蛋黄的颜色都会赶上柿子，戳破它，裹上蛋液，配上松露，就是一块滑溜溜的巧克力和牛。它那个秘制酱汁又刚好中和了蛋液和黑松露的浓郁香气，所以吃起来刚刚好。然后这个什么菜啊，跳过。接着是一个迷你小砂锅，开盖之后那个浓郁的汤汁还在咕噜咕噜，里面的牛脸肉已经炖得来，没有牙齿也能嚼得动。我非常震惊，它那个汤汁其实还有点像新荣记的家烧黄鱼，它是非常浓郁的咸甜香味，吞下去之后也会有久久的回甘。我很想把米饭倒进去直接刨。接着是一片牛腿肉，配了一点山葵酱，他家每次用来解腻的东西都不一样，瘦肉的占比很高，吃起来和菲力很像，但是更有嚼头，更扎实，我有点吃不来。然后上了一碗冷面，非常疑惑，我以为结束了，但又端上来一块牛肩肉，它像是带着一点微甜的照烧酱，配上一点黄芥末，越嚼越香。接着是最后一块牛肉，横膈膜，就是牛肉水龙头，超级多汁，每嚼一下，嘴里都像被灌了一口牛肉汤。最后的这一盘也是他们家的顶级招牌，辣烤牛肠，这不是国内的吃法吗？但是没有去油的牛肠，视觉冲击力真的很强。我操，压了，这个是改了刀的牛黄喉，脆脆的口感，但是很难嚼，真的很难嚼。最后的主食是甜蒜配咖喱，甜品是高级版的杏仁豆腐，其实就是双皮奶。总的来说，他家每个菜都很惊艳，分量也很多。阿基推荐指数9分，卡玩意儿。在日本的深山老林里面，其实藏了一种料理。如果想要体验这种森系生活，会非常的麻烦。当然，因为它所有的食材都是源自于山里，烹饪于山里，也只能吃在山里。我们是在网上发现了这家店，但是当我们出发之后，发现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它这个地方没有缆车，没有路。这个店它真的很难找。我给你看我爬了多少路了。路上可以看到很多石鸟居和那种红色的桥，有点像鬼灭里的断刀村，也不知道是干嘛用的，藏这么深，怎么开到现在的？废话讲的真的很多，但是穿过几座桥之后，总算到了这个地方，在非常隐蔽的2座山中间，座位就在河旁边。你一走到这个地方，温度骤降5度。他家是那种乡土我妈卡塞料理，第一个小菜是素面，和匀之后加到旁边的蘸水里，它是那种清爽酸酸甜甜的味道，像我的青春。
小菜还有个芝麻豆腐，就它到底是芝麻还是豆腐，虽然我也不是很懂，但它那个又绵又滑的口感还是很适合做小菜的。然后前菜是个小拼盘，它这个摆盘设计真的很香丽，让我想起之前有人问我平时都是怎么找这些店的。好玩的好吃的像那种隐藏玩法，其实都可以在官美日本搜到。来日本旅游的时候，如果迷茫了可以试一试，里面还可以用积分兑换到很多东西。好，来继续吃菜，这是2个炸芝士小球，芝士天妇罗，这是里面加了南瓜碎的厚蛋烧，2种淡淡的甜味。这个是黑柿子卷的芝士，不是你们那儿有黑柿子吗？这个是素挪的手指半截，就是吃了之后也没有关系，因为它是腌过的啊。这个是今天的第一个热菜，小鲶鱼，日本的夏天大家非常爱吃的一种鱼，不管是怀石还是川床都特别爱吃的一个，包括头也可以吃，但是它的头也很苦，所以才给你配了一个青梅。咬开之后里面会有一种淡淡的西瓜皮的味道，但又很像秋刀鱼的味道，肉特别香，但是细刺儿很多。然后是一小块鱼肉和茄子，甜口的，好像是青花鱼。但是不得不说，它那个肉的甜味是真的很浓，茄子真的很大一块。但是听一听夏天最后的蝉鸣。接着就是星星念的生菜天妇罗，撒上一点薄盐，不撒也可以。里面炸的最好吃的其实是这个血子，肉质特别的滑嫩，嚼起来很像蛙肉。然后就是今天最后的主食，鳗鱼蒸饭，它是用木盒装的，鳗鱼和米饭的中间还有一层蒸蛋的碎末，因为米饭和鳗鱼是一起蒸的，所以它会特别的烂，但它味道是真的很香，因为米饭里都是鳗鱼的味道，好吃，真的很喜欢这种山里的味道，所以最近很迷恋这种森系的护肤品，就和这家店一样，可以让人整个放松下来。阿吉推荐指数8分，所以来日本旅游的时候，如果想要查攻略，其实也不用一直私信问，在官美日本里面就可以找到。嘎样。我今天才明白，在日本为什么同样是烧鸟，每家店的价格可以差距那么大。查了资料发现，除了和牛，连鸡也要分血统，地鸡和名饼鸡的差价还是很大的。我们今天去的这家店就是日本去年的百名店之一，又到吃烧鸟的日子。他家的主厨啊，出生于托利萨瓦那家店，就在目黑川旁边。他这个店里是真的很黑，真的黑色就代表质感吗？日本人对待烧鸟真的很认真。一般烧鸟店用的都是名饼鸡，没有血统限制。然后这种高级烧鸟店一般用的地鸡，血统一般在50%以上，要不然就是外来配种配出来的日本鸡。点菜方式就是烧鸟里的omakase，大酱会一直给你烤，你可以吃到明天早上。真的，今天的开胃小串是鸡的后腿肉，肉眼可见的烤得比较焦，可能用的是倍长炭，所以鸡皮就算刷了酱，也有很浓的炭香，看起来很像家里炒的糖色。鸡肉里面挤出了油，还微微泛甜，那个炭的味道真的很好。然后是心管，烤出来的样子会比较抽象，但是吃起来却有点像猪小肠，烧鸟版的肥肠，而且是肠头的部分。然后管里面的肥肉特别像那个新疆羊肉串里肥肉烤焦的口感，可以免费无限加的白萝卜，不要放过它。然后是半熟鸡胸肉，他家每一串的分量都很大，就是可以顶2串了。半熟鸡胸肉拿在手上就是沉甸甸的，嚼下去的时候，先能吃到外面偏熟、比较有肉感的部分，里面粉色的就很像肉骨冻，甚至有点刺身的口感。但是它真的不塞牙哎。这边的瓦萨比专门调过味的，它有一点柚子的味道在里面。所以说不愧是高级店，但是价格也比较贵。所以我前几天收拾家里来了一波断舍离，清理出了一堆闲置物品。最近朋友都在闲鱼卖闲置，这个 GUCCI 香水、Switch Lite 游戏机、乐高、拍立得、大疆手机云台、空气炸锅，基本都是没用过的，就10块钱。挂闲鱼出给大家帮，点击评论区链接，上闲鱼搜索阿基就可以找到了。大家平时有什么闲置，也可以挂闲鱼赚点钱。未来我也会持续上架一些闲置宝贝，大家可以多多关注。好了，继续吃菜，然后是鹌鹑蛋。主要是鹌鹑蛋有一个已经要离家出走了，里面它必然是溏心，但神奇的点就在于外面很烫，但里面却是温温的，就很像奶茶里面的加大版爆珠。然后是鸡肉团子，怎么这个声音有点像珍珍？我觉得它肥瘦的比例挑得很好，像新疆薄皮大包子里的馅儿，除了肉感十足，还油脂丰富。加上零星的紫苏叶，它的口感真的很有层次，就差一点姜末了。然后秋葵本身是没什么味道的，能把它烤到恰到好处的那种程度，真的非常的好。但是它带上炭的味道，你就觉得很香，像纳豆拉丝。然后接下来是血干，不管在哪一家，都是烧鸟里面的名物。血干真的好看的像精雕细琢的红玛瑙，吃到嘴里是半固体半液体的口感，像是半熟芝士，口感很绵密，很有气孔的感觉。喜欢吃内脏的应该会喜欢这种爆浆的感觉。它这里面其实很像巧克力酱在你的嘴巴里面盘旋。这个烤茄子吃起来巨多的汁水，花刀改的密密麻麻的，像是在喝茄子汤。它是用那种日本那种水果茄子烤的，这个茄子可以生吃。然后是基本功大腿肉，它这个很像是在上面叠了一层北京烤鸭的皮，但它下面的肉又很像砂锅焖出来的黄焖鸡，外面都能看到它的底汁。然后就是提灯，大家也都见多了，卵巢的部分不多，就算吃了个大号鹌鹑蛋。卵巢部分的那块肉特别有嚼劲。我在烧鸟店里面真的很喜欢吃鸡翅，因为它真的会有很多种口感，特别是嗦骨头的时候带着一种灯影牛肉丝的味道，感觉把骨头咬碎都能吸里面的汁儿。骨头上面都是炭的味道，脆骨烤的就像猪耳里的软骨，主要特点是不费力。主厨看我在拍视频，然后又给了我一串。我妈开菜就是吃到你叫停为止，接着大酱就会让你选主食，我就问米饭加蛋液加肉末加海苔，这样的拌饭怎么可能不好吃？而且它那个肉末里面还有脆骨。总的来说就是他们家店虽然不大，但是气氛真的很好，大酱也很幽默，价格在东京的烧鸟店里也算性价比比较高。喜欢这种对食物有研究和尊重的店，而且推荐指数9.5分。嘎呀，这东西它真的很难烤，但如果它烤好了，那肯定会是神仙的味道。重庆的烧烤真的很牛。
今天来重庆玩，我问了我重庆的亲戚，吃了火锅还可以吃什么？然后我姐跟我姐的前男友都说这家店好吃，他俩真的很难意见一致，去试试看吧。非常的迷茫，但就是很想吃烧烤。就来重庆第一顿还是先吃烧烤吧。这一次故意叫了一个专车，上一次那个师傅太恐怖了，那个师傅给我介绍了很多好吃的店，但是今天就想吃烧烤，就是没那么多花里胡哨，直接点招牌菜。我觉得他家的烧烤和兰州烤肉很像，就是都不会提鲜马料，用新鲜的肉边烤边上料。先来20串猪板筋，科普一下，猪板筋是猪的背脊上面的筋，是猪的身上最好吃最贵的一个部位。好的时候我悄悄说了一句不加点辣，这个也成为了我今天最后悔的一句话。不是重庆人是不是感觉多加一点辣这句话有一点挑衅的意味？师傅是先烤，然后上了料再烤，然后再上料，这个辣椒量是怎么回事？我说老板你可以加一点辣，我没让他加这么多辣。最后的成品就是这个样子，它嚼起来的第一瞬间其实有点像猪耳，接近牛筋，但是比牛筋更脆，也更容易嚼烂，又脆又韧。我现在这个嘴巴的色号就是重庆色。然后是烤鳝鱼，烧烤鳝鱼真的是鲜品，最期待的就是他们家的鳝鱼跟腰花，而且这么大一串，吃起来没有土腥味，肉很紧实，比鳗鱼还要嫩一点。不愧是重庆的烧烤，味儿给的真的很足。然后来到了我们的腰花，我真的是第一次看到烧烤有这么厚的腰花烤。他们家虽然腰花8块钱一串，但它真的很大一片，一般都是那种很薄的，对吧？其实那样吃起来很不得劲儿，这种厚切着吃起来才会有腰花的实感。拿菜的时候就看得出来，又厚又肥的一片，改刀很细，很入味，吃到嘴里真的是很嫩的口感，上面撒满了洋葱碎也很加分。喜欢吃内脏的人绝对特别喜欢这个。虽然我最近变得已经能够吃辣了，但是我还是必须一口菜合口为一。烤猪肝经常吃，他家不是那种滑嫩的感觉，吃起来会稍稍比较粉，干的香味真的很浓，就是喜欢这种焦焦的藕片。它就是辣的我头顶直冒汗。它这个五花肉烤的还很油润，这个嚼烂之后爆出了油脂，只有你的舌头能明白。我非常喜欢肥瘦相间的牛肉串，这个也是我烧烤的必备。我发现他家会让你上瘾，不行，我还是想吃那个腰花。他那个腰花真的很带劲，吃辣真的可以分泌多巴胺。以后如果谁想谈恋爱了，就带他来吃辣，治好了。炒饭可能会迟到，但绝对不会缺席，金黄金黄的，特别配鳝鱼。但是我建议别让老板加辣，再强调一遍，不要让老板加辣，就是它标准的辣味是最好的。太辣的话，嘴巴会忽视别的香味。自制一份鳝鱼腰花盖饭，我其实觉得这个可以单独拿去卖，48块钱，特别的满足。碰到了一群巨热情的重庆粉丝，悄悄帮他们买的单，希望他们吃得开心。最近去了很多城市，切真的感受到了，当你品尝这座城市的美食的时候，真的可以感受到当地的风土人情。夜色降临，和3、5好友在这吃个烧烤，好巴适笑嘛！阿杰推荐指数9分，好吃，很辣，卡面。都说成都是一个非常不相信米其林的城市，那我作为一个成都人告诉你，确实哈。我们一般成都人给外地推荐餐厅，都是一些自己觉得比较好吃的苍蝇馆子。在成都吃这些红油锅底的美食，还是要找藏在老社区的那种店，好吃惨了。那一起来试试看吧，就是看它这些可以往里面加的配菜，还可以加鸡肾，很便宜，什么都想往里加。但是就在他那个打原汤碟的时候，还是值得说一句，然后我就成了整个桌里唯一一个用油碟的人。非常逊，他家这个肥肠真的很软糯，因为它的里面留了很多那个脂肪，这个应该是先卤过的。你又觉得它处理得很干净，但是它又有原有的那个味道，你们懂吧？这个猪肚超有嚼劲儿，咬起来感觉像是猪肚上面抹了一层面皮，面面的口感。再端着一盘成都蛋炒饭往嘴巴里面刨，真的好安逸。蛋炒饭是那种焦香的，只要米饭粒粒分明就可以。我第一次在火锅里面吃到鸡肾，它给我带来的冲击就是不亚于提灯，就是爆浆的胆固醇。我感觉这个菜只存在于川渝的火锅，但它爆浆的那个感觉真的很上头。他家的鸡肉也是很紧实的那种，主要是入味儿，就是锅底的红油香料能够从肉里面挤出来，虽然有点辣，但它是牛油锅底的醇香。四川的菌干一般会改成花刀，这样煮出来不仅嚼起来很有层次感，而且很入味儿，就是又脆又韧，每个缝隙里都能尝到花椒味。这次是我和朋友久违的一起吃饭，小酌一下真的很快乐。吃这种红油的辣锅就要配冰的梅见，它真的是我和朋友的见面酒，加了冰块后的梅子酒，会比纯饮口感更好，因为冰块在融化的过程中会逐渐释放青梅酒的香气。梅见的酒精度只有12，只会让人上头却不会过头，而且还可以加入苏打水、茶和柠檬水，就能喝到不同的口感和风味。好了，还是要再来个菌花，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改刀的原因，这个菌花真是全场最辣。吃了半天，终于吃到了今天的重点，小兔子。兔子真的全身上下的肉都很细嫩，一点柴的部位都没有，而且软嫩的同时又没有失去弹性。然后这个肥肠煮到后面会更好吃，因为牛油已经香到那个肥肠的褶皱里面了，就是肥肠的油和红油一起慢慢散开的感觉，就要用蛋炒饭来升华它。我感觉比较能吃辣的人根本不用蘸油碟，直接吃锅里捞出来的就已经很香了。你还可以来盘干碟。据说吃碳水的时候，大脑会分泌很多多巴胺。果然碳水是连接大脑的。虽然很久没回家了，但成都的火锅总是带着一种独特的吸引力。除了想念那种麻辣鲜香的味道，其实更想念的是聚会欢乐的氛围。阿杰推荐指数8.5分，4个壮汉吃了这么多，还可以。嘎面。上回说到，我们斥巨资登上了海洋光谱号，探秘了它的内部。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这艘船上的名门贵族都吃些什么。其实我也很好奇。整艘船的餐厅其实分为2个部分，一个是免费的，一个是付费的，总共有来自世界各地的19家餐厅。所以我们现在就去看看，最大的那个主餐厅就是免费的，就是说你只要买了船票，不管你在船上待多少天，你去了就直接点菜。它这个类似于标准的法餐的点菜方式 ，serve and
圈儿。前菜是3只小白虾，但是为什么配的番茄酱啊？然后就是5颜6色的主菜，它是菲力配着一个龙虾尾，一堆蔬菜和土豆泥，牛排其实烤的还比较香，好奇它是不是刚从海里捕上来的。西兰花你们要吃吗？给你们吃好，一整个龙虾尾，肉身还是很弹的，蘸一下黄油酱，吃起来是一种黄油焗虾的味道，真是简单纯粹的快乐。最后的甜品是一块巧克力蛋糕，就是我们现在吃的这些东西啊，它每天都有，你还可以叫到房间去。你要是一顿没吃饱，直接下一家。当你坐在这里，你就会感觉有点不一样。这是一家牛排馆，它这个餐厅主打的就是个高端，有点像维多利亚时代富人们聚会的地方，非常的正式，一上来还有法棍。有谁知道为什么法棍会做成这个形状吗？可以多涂一点黄油，因为毕竟你都上船了，不用担心胖不胖的问题了。然后还配了一个奶油浓虾汤，真的很正式。你其实怎么吃它都可以，但是我真的很喜欢那个奶油汤渗透到面包的每一个气孔里，而且它那个汤是勾了芡的，喝完之后虾头和奶油的香浓还会留在你的嘴巴里。对不起，我真的很没出息。然后上了一盘芝士螃蟹肉球，味道其实很像螃蟹肉做的沙拉，但它里面是面包糠和土豆，就是蟹肉可乐饼，你们吃过吧？活到150岁的味道。这个是朋友点的黑松露香菇汤，它是花生黑芝麻露的感觉，但是带着很浓的坚果味。对于一口尺寸非常夸张的刀叉。接着就是我们的主菜，我点是他们家最好的战斧，它煎的特别的爆油，周围的空气里都是牛油的味道，黄油把表面烤得微微焦脆，切开之后能很明显的看到肥瘦，蘸上一点红酒酱，蘸了红酒酱之后的风味会更浓。战斧其实有一种很独特的鲜味感，你把肥肉和瘦肉切在一块儿，就跟北京烤鸭要把肉和皮放一块儿吃一样，这样肥肉在你嘴巴里化开的时候，就会包裹着软弹的瘦肉，在你嘴巴里迸发第二次香味。果然跟肥肉一起吃是最好吃的，就是菲力跟它比起来显得有点中规中矩，战斧永远是最香的。最后的甜品是一个付费版的熔岩蛋糕，我喜欢吃里面的热可可。还有一个重点就是你在这里吃的每一口饭在海上的位置都不一样，虽然不知道为什么，但是有一种很洋气的感觉。19家餐厅里面还有17家我们没去呢，剩下的就交给你们喽。阿基推荐指数10分，卡玩意儿。寿喜烧最早它起源于17世纪的日本江户时代，所以我们经常能够找到百年老店。在以前它是只有天皇才能吃的肉，但今天这家店它的吃法真的太独特了，怪不得它作为新派寿喜烧还可以连续8年拿米其林1星。又到吃寿喜烧的日子。今天我们来的地方是白金高轮，这个地方它非常的贵，所以很多好的餐厅都会选在这儿开。别的不说，它这个地方的住宅是真的很高级，没有一间我是住得起的。进门啊，すみません。少し早く着いたけど大丈夫です。第一个小菜很像参加别人婚礼的时候最先上的那个菜。今天的活到150，日本是真的非常的抠门，它松茸都是按一颗一颗来算的。然后一小块柠檬烤贝柱，很像那种肉味的果脯。完了是今天第一个前菜，它是一盘炭烤的牛舌叉烧。牛舌很难用来做叉烧，因为做起来很麻烦，但是它这个还这么厚，你能够清晰的看到那个肉是一缕一丝的感觉。我第一次见到这么厚的牛舌叉烧，就是先卤了之后，然后再给你烤，它嚼起来非常非常的软烂，就是你甚至不用牙齿都可以把它压开。其实这样葱加的多反而会更好吃一点，葱丝还有一点微妙的甜味，有一点像港式的叉烧，但是没有那么甜。然后第二盘前菜是烤牛舌，其实这家店真的很好，就它虽然是来吃寿喜烧的，但是会给你上很多烤肉菜，烤的牛舌下面还有大酱的血，它其实看上去很像牛舌版的惠灵顿，像果冻一样的质感，嚼起来会挤出里面的脂肪和肉汁，跟牛舌纹可能就是这个样子吧，一吃一个不吱声。完了才是今天的寿喜烧。我吃了这么多次寿喜烧，我第一次看到寿喜烧有用这种锅的，他家真的很别出心裁。他家是1克2片肉，但是他还拿了一盘松茸过来，煎肉的时候会一起煎，然后裹着它吃。对，就这一片肉加这1根松茸就8000日元。然后他家的肉还特别的厚，所以吃到嘴里的时候会有更明显的紧实的感觉。还有就是它这个打成泡沫的黄金蛋液，奶泡裹着牛肉，会让那个甜味更加的明显。然后最神奇的是，当你的牙咬到最中间的时候，它这个松茸的香味会喷发出来，就整个过程是先是奶泡的香味，然后是和牛的柔嫩，再是松茸的野味，每一口都是精心设计的恰到好处。为什么别家就没想到这个做法？然后寿喜烧还有个特别好吃的就是在于米饭，不光是餐厅，我觉得米饭都特别的重要，它能够大大影响满足感。其实我平时在家也能够蒸出这么优质的米饭，主要归功于这个质感满满的松下饭之舞，它采用的是日本高端电饭煲才有的可变压力技术。换句话说，就是它的压力是持续变化的，通过不断的加压泄压来带动米水翻滚，像真的跳舞一样，这样煮出来的米饭口感会非常均匀，一颗一颗都是饱满软糯的，而且采用5段 IH 加热，温度控制特别精细，自然更加香甜且不会加深。好啦，继续干饭。当你吃第2片肉的时候，还会给你换一碗新的奶泡，然后会在锅里放一些蔬菜，这个时候它会放更清淡的料汁，缓解一下刚才的油腻。然后就是第2片肉，第2片肉其实更像关西的做法，它更加的清淡，甜味也更加的若有若无，清晰的看到和牛上面的奶泡，很想一口吞。这一片肉真的太大了。吃寿喜烧，可乐或者啤酒是必备的。然后不得不说，寿喜烧里面我最喜欢2个素菜，一是豆腐，二就是魔芋丝。豆腐夹开里面也是花花的，魔芋丝是真的很带汁儿，它已经吸收满了各种牛油和蔬菜的精华。最后再来一份冰沙，解完腻其实真的很满足。之前看有人说2片肉觉得很少，但其实当你来吃过之后，2片肉是真的很顶。总的来说，这家店它保留传统的同时，也有很多新鲜的做法，主要是调味和肉质都做得很好。阿基推荐指数9分，卡玩意儿。这东西它真的很难烤，但如果它烤好了，那肯定会是神仙的味道。重庆的烧烤真的很牛。
今天来重庆玩，我问了我重庆的亲戚，吃了火锅还可以吃什么？然后我姐跟我姐的前男友都说这家店好吃，他俩真的很难意见一致，去试试看吧。非常的迷茫，但就是很想吃烧烤。就来重庆第一顿还是先吃烧烤吧。这一次故意叫了个专车，上一次那个师傅太恐怖了，那个师傅给我介绍了很多好吃的店，但是今天就想吃烧烤，就是没那么多花里胡哨，直接点招牌菜。我觉得他家的烧烤和兰州烤肉很像，就是都不会提鲜码料，用新鲜的肉边烤边上料。先来20串猪板筋，科普一下，猪板筋是猪的背脊上面的筋，是猪的身上最好吃最贵的一个部位。烤的时候我悄悄说了一句不加点辣，这个也成为了我今天最后悔的一句话。不是重庆人是不是感觉多加一点辣这句话有一点挑衅的意味？师傅是先烤，然后上了料再烤，然后再上料，这个辣椒量是怎么回事？我说老板你可以加一点辣，我没让他加这么多辣。最后的成品就是这个样子，它嚼起来的第一瞬间其实有点像猪耳，接近牛筋，但是比牛筋更脆，也更容易嚼烂，又脆又韧。我现在这个嘴巴的色号就是重庆色。然后是烤鳝鱼，烧烤鳝鱼真的是鲜品，最期待的就是他们家的鳝鱼跟腰花，而且这么大一串，吃起来没有土腥味，肉很紧实，比鳗鱼还要嫩一点。不愧是重庆的烧烤，味儿给的真的很足。然后来到了我们的腰花，我真的是第一次看到烧烤有这么厚的腰花烤。他们家虽然腰花8块钱一串，但它真的很大一片，一般都是用那种很薄的，对吧？其实那样吃起来很不得劲儿，这种厚切着吃起来才会有腰花的实感。拿菜的时候就看得出来，又厚又肥的一片，改刀很细，很入味，吃到嘴里真的是很嫩的口感，上面撒满了洋葱碎也很加分。喜欢吃内脏的人绝对特别喜欢这个。虽然我最近变得已经能够吃辣了，但是我还是必须一口菜合口为一。烤猪肝经常吃，大家不是那种滑嫩的感觉，吃起来会稍稍比较粉，干的香味真的很浓，就是喜欢这种焦焦的藕片。它就是辣的我头顶直冒汗。它这个五花肉烤的还很油润，这个嚼烂之后爆出了油脂，只有你的舌头能明白。我非常喜欢肥瘦相间的牛肉串，这个也是我烧烤的必备。我发现他家会让你上瘾，不行，我还是想吃那个腰花。他那个腰花真的很带劲，吃辣真的可以分泌多巴胺。以后如果谁想谈恋爱了，就带他来吃辣，治好了。炒饭可能会迟到，但绝对不会缺席，金黄金黄的，特别配鳝鱼。但是我建议别让老板加辣，再强调一遍，不要让老板加辣，就是它标准的辣味是最好的。太辣的话，嘴巴会忽视别的香味。自制一份鳝鱼腰花盖饭，我其实觉得这个可以单独拿去卖，48块钱，特别的满足。碰到了一群巨热情的重庆粉丝，悄悄帮他们买的单，希望他们吃得开心。最近去了很多城市，切真的感受到了，当你品尝这座城市的美食的时候，真的可以感受到当地的风土人情。夜色降临，和3、5好友在这吃个烧烤，好巴适笑嘛。阿杰推荐指数9分，好吃，很辣，卡味儿。我从来没想过，在海上待的这10多天可以这么魔幻。这个是皇家加勒比邮轮，我们现在就斥巨资来探秘一下它的内部。一艘船它有16层楼，每一层楼都还不一样，它就像是一个在海上移动的小城市。虽然是第一次坐邮轮，但是流程巨简单。我们的航线是从新加坡出发，途经越南和香港，最后到东京。这10天你要做的事情非常简单，就是吃了睡，睡了玩。忘了这个地方它免费，玩累了再吃。但是我知道了，原始的快乐就是最快乐的。我们要先飞到新加坡，然后办理登船手续，记得准备好签证。上船之后先看一下我这一次选择的套房长什么样。其实房间比我想象中的要大，有电视也有梳妆台，这床感觉够睡3个人了。拉开窗帘就是海，全是海。然后每个房间都带了一个小阳台，你可以在这儿做任何事儿，你甚至可以在这儿看书啊，躺着往外看，有一种不真实的感觉。放好行李就可以去参观它最厉害的地方——餐厅。这艘船上光餐厅就有19家。等一下，19家，就是说如果你每天换不同的吃，都很难吃完。我此刻感觉我有1TB 的眼睛，但是胃只有64G。它最大的主餐厅不仅免费，而且每天提供中西2种菜单，可以单点各个国家的美食。在它的顶楼还有一个帆船自助餐厅，早中午都可以来这儿吃。如果不想出门，还可以直接送到房间吃。但是这么多餐厅非要选的话，我最推荐的是那家逼格巨高的牛排馆和一家特别正宗的川菜馆，还有一家很好玩的日本铁板烧。铁板烧的师傅好像学过杂技，主要是他做的饭真的很好吃。如果要去牛排馆，记得点他家的战斧。吃完之后可以活动一下，先从简单的攀岩和冲浪开始，热身之后来一场真人 CS， 一梭子下去，不知道对面什么甲，射箭、乒乓球、游泳，这种太简单的就跳过了。等一下，游泳还是很必要的，但我觉得最刺激的项目其实是这个模拟跳伞。刚开始魂都吓没了，但是掌握技巧之后巨爽。温馨提醒一下，刚吃完饭最好不要去开车，它真的很容易那个。游轮上其实还有很多演出，晚上如果想节约体力，选一个感兴趣的题材，规模真的会震惊到你。就是总的来说，这艘游轮上面塞了太多东西，不管是和自己喜欢的人还是和朋友一起来，白天和晚上都很疯狂。阿基推荐指数10分，嘎玩意儿。我以为开到上海的重庆江湖菜应该被改良的没那么辣了吧，但是果然是重庆人，店开到哪儿都是本地味儿，重庆本地味儿。哇！据说这个品牌1942年开到了现在都80多年了，我也是开谢霆锋探店我才知道的。又到了干饭的日子。重庆江湖菜有3个特点，就是土粗杂，它起源于山乡村野，发展于民间市井。我们去的是它上海的旗舰店，这入口还挺气派的。到店之后，服务员会先给你来一杯盖碗茶，有一种电视剧的感觉。我们2个点了好的菜，但真的很便宜。它这个老山城叫花鸡的外面是用很厚的面包裹着的，然后服务员会帮你切开，再帮你撕好，然后你可以直接吃。也可以把他们家这个蘸料倒进去。我在想它这个鸡肉为什么会这么嫩，可能就是因为它是包着面包烤的，所以鸡肉的汁水全被锁在了里面。
先不说鸡腿肉，鸡胸肉的部分都很嫩，再加上它还配了一个干海椒碟，你就和面包蘸着它吃，特别的满足，甚至有点像在吃口水鸡。但这个菜的气味它更浓，而且这个面包的里面还有酱，口感真的特别好。然后接着是这个菜，它叫光头司令大麻圆，太夸张了。但它怎么吃呢？其实你抱着啃都可以，但它给了你一个小锤子，你可以优雅的把它砸开。它其实很像一个充了气的糖油果子，它就是直接这样扯下来吃就可以了。吃起来现在觉得很脆，然后就是满口腔油润的感觉。如果你吃其他菜觉得很辣，你就可以掰一块这个来解辣。它有点像很油脆的锅巴。他家毛血旺里面的硬菜还挺多，鳝鱼、毛肚、鱿鱼、血旺、猪肝，然后还有一堆素菜，你从下面挖起来就已经能闻到麻辣的味道。先来片猪肝。而且毛血旺里面煮鳝鱼真的很有品味，鳝鱼是一种非常入味的肉类。我的妈呀，好辣！它像一坨没有刺的鲫鱼肉，就是特别香。江湖菜真的太好吃了哦，这是我最期待的菜，虎皮肘子肉。它中间那个棒子骨是可以直接拔出来，你甚至都用不到筷子。它这个猪肘本身就烹饪过一次，它就自带了很浓的卤味儿，再加上外面的剁椒，这一口嗦下去，它就是鲜上加香。然后你再吞下去会特别的过瘾，因为它嚼起来真的很滑，鱼香酸辣集一体。所以吃起来你一点都不会觉得腻，你只想使劲刨饭。我发现他们家的菜都特别的入味，所以他们家卖的最好的这个东西就来了，我真的很推荐这个红糖鹰米粥。我之前很不理解为什么一家江湖菜好评最多的却是一碗粥，喝了之后我可以总结一个词，就是浓稠软滑，红糖和红枣的香甜已经渗透到粥底的每一个角落，完全是来自食材本身的甜味。我打包了一份回家。它那个焦焦的猪皮，豆椒好香啊。然后这个是他家的桂花冰粉，真可爱。这个猪肘我真的永远吃不腻。它这个蛙肉吃起来的口感其实比兔肉还要更紧实一点。这个蛙据说是他们这儿最辣的一个菜，你吃进嘴里的前3秒感觉不到任何辣味，过了3秒那个劲儿马上上来。哇，就是刚才那个毛血旺我没感觉到一点辣，但这个菜是刚才那个菜的4、5倍，但它真的很香。这个菜总的来说我觉得他家吃过的这么多重庆江湖菜里面算是 T0级别的。阿基推荐指数8.5分。好呀，有多少人知道世界排名第1的餐厅吃的是什么？答案是素菜。不是啊，难道有钱人的尽头就是吃素吗？反正我不是很能理解。但是我也是今天才知道，日本资生堂这么大的品牌还出了一个自己的餐厅，还拿了米其林1星，主打的就是一个意大利的素食套餐。妈耶，这一顿下去不止活到150。走进这栋楼，充满了金钱的味道。可能这个就是大牌吧。它的前菜端上来的时候，就会想到人间的青草地真的很需要浇水，造型很有美感。甜菜馅饼吃进嘴里，还能尝到泥土的味道，真的是非常自然的大地的味道。它是这样设计的，还是这坨绿色的青苹果圆底？它是调了味的菜泥，它像芝士土豆泥它里面，但是这种蔬菜做的素食餐厅应该不会有芝士这种东西。这个是迷你版的牛蒡蘑菇饼。现在跟我们上每一道菜的服务员都不一样。对了，经常有人问我在外面是怎么找这些店的，好玩的好吃的，或者像那种隐藏玩法，都可以在官美日本找到。今天我背了环保袋，也是在官美上面兑换的。好了，继续刚才的菜。意大利人每天的生活真的很丰富。接下来这个菜要手动交织合成一下，单吃很像菌菇土豆奶油浓汤，咸甜。面包的气孔会把精华都吸进去，甚至有一点像最近很火的那个交织土豆泥。本来我对素食没什么期待，结果还有点好吃，它甚至还带了一点自然的香味。它把土豆泥做成了鸡蛋羹的那个味道。接下来是一个非常硬的菜，意大利春卷，它还做了一些插花米其林。它像那个进击的巨人大结局的3粒，它里面的那个馅儿很像没有煮熟的3鲜饺子馅儿，蘑菇木耳马蹄的味道。虽然它里面没有加肉，但是确实有一种肉泥的味道。让我们来看一看意大利人的热菜是什么样子吧。接下来是一碗意大利馄饨，好像不是这么叫的，还是蘑菇汤底的黄色馄饨，像一个金元宝。第一个没尝到味儿，再来一个。它里面是莲藕馅儿，它嚼起来其实吃感也很像肉馅儿，像是东北炸藕盒的素菜版，我们叫它藕盒好了。又来了一个茄盒，但是在意大利叫茄塔，做成小搓红酒酱。它从刚刚的白素贞变成了血腥玛丽。我这个吃法可能不太准确，吃起来真的非常像苹果派，但它是油炸茄子的味道。其实吃到后面有点像川菜里面的糖醋茄龙。这个菜很天妇罗，它刚才揭开盖子的那一瞬间，小脑直接萎缩。这个仿佛是皇帝的早餐，只有聪明的人才能看得见菜式吗？它是一个奶酪拼盘，特别是这个蓝纹奶酪，这世界的李伯清，非常的有味道。然后最后一盘主菜非常的有概念，整个这一盘全部是用米做的，它是饭加奶油的那个味道。它就是一个爱丽丝梦游仙境里的白皇后，就特别是这个大米布丁，就是感觉看上去非常的纯净，但实际上是白雪公主。大米果冻、大米冰淇淋、大米慕斯、大米奶油啊！最后的甜品真的非常的震撼，花塔它真的是无从下口。就你跟我说，如果有钱人每天吃这个，我是可以理解的，我是可以接受，这个还真的挺高级的。它有一种自带名媛光环的感觉，它像什么？就是你参加花展，然后你不小心栽进去。但是有一说一，这家店真的很适合拍照，不愧是资生堂啊，连橱窗里的甜品都很精致。它的1楼就是外带的各种糕点饼干，3楼的甜品有很多日本的贵妇喜欢打卡，真的是一个美食宝藏大楼。下一次再来分别体验吧。而且推荐指数7.5分，好味儿。万没有想到，今年吃过最好吃的炸鸡是肯德基的新品，是怎么这么会做炸鸡的呀？哇！
哎，等一下，这个肉里面流出来的什么呀？是圣诞节的喜悦吗？是我把头发剪短一点，然后托你说好的，马上改变。其实圣诞节在国内非常简单，最重要的就是可以和朋友一起吃炸鸡，正好来一份肯德基的心头体验一下，每年一度的圣诞限定，一次可以吃到爽。我点的这个是吃过瘾炸鸡桶，有5块脆皮炸鸡，里面也有这次的新品脆皮鸡，现在只要39.9块。这次的肯德基意式圣诞大餐，还有这些炸鸡汉堡5件桶、全鸡桶等等，选择很丰富，想吃哪个点哪个，而且每一桶都是39.9块，真的很划算。这个就是肯德基今年上新的圣诞限定炸鸡，热辣的肉酥爆汁脆皮鸡，它的外皮上面裹了一层很脆的鸡肉酥，就口感是那种咸香酥脆，鸡肉突出一个鲜嫩多汁。它是怎么做了那么多油水？真的在爆汁哎！再加上这一次的辣酱，就整个炸鸡的辣味都浓郁了很多。哇，就是那种有点就是辣中带甜，甜中带辣的那种感觉。它不是那种寡辣，是很开胃的香辣。是一种多重辣感的搭配，特别是三角鸡大腿这个部位，阿基推荐指数8.5分，嘎么样？怎么会有人说我是假吃呢？我真的想不明白。神户和牛被称为日本3大和牛之首，它是日本神户地区非常特殊的一种牛，主要来源于特定的黑色淡马牛品种。今天我们吃到的这个牛已经是在日本第1梯队的牛了，它家如果不好吃，那可能真的就没有好吃的和牛了。但是由于它有非常严格的饲养标准和品种的要求，所以它的产量极其之低。早在2009年就被美国媒体评为世界上最高级的9种食材之一。剩下8种我们之后再吃吧。今天的废话也很多呢。今天我们去的这家店就是一家非常高级的神户和牛怀石料理店，这里它只有包间，就是主打一个神秘小菜是小杯沙拉，中间有几根小肋条，但它这个是烟熏，只能感觉到口感很柔软，再加上蛋黄酱，它这个酱像咸咸的蛋黄，加了很多奶油调制而成。可以看下一盘菜是我们的前菜拼盘，不愧是怀石，真的很丰富的一碗菜，一口吃4个菜。和牛寿司的纹理真的很好看，嚼开之后就是一块奶香的寿司。这个是杏鲍菇牛肉饼，它是一坨炸牛肉和豌豆丁儿和一个杏鲍菇一起炸的，是一种非常高级的炸不出来的味道。鹌鹑蛋加牛筋，它下面这个是用牛筋磨碎之后做成的东西，好丰富的前菜。然后是清口用的番茄，很像广东葱油鸡的那个料。吃完前菜之后是今天的意面，它看上去真的很像西餐版的豌杂，它就是用最高级的食材来做最家常的料理。它在奶油里面加入了白松露，然后再裹上和牛的肉末，会有很浓郁的奶油香和白巧克力坚果的味道。细细的意面也很挂汁，不会很腻。还要是能再上一份这个就好，这个特别的好吃。接着喝一口下午汤，就要进入今天的正题了。现在在我们面前的就是这个国家最高级的和牛了，还端来了一份米饭，这个真的太日本了。然后这个像布丁一样的东西，它是一盘固体的酱油，这个肉在切开的一瞬间，就虽然我已经阅牛无数，但它还是很惊艳。最外面的一圈都是脂肪，有纤维感的瘦肉，只有中间的一圈。大家来吃牛排的时候，第一口我的建议是吃沙拉，完了之后你再去吃里脊。它脂肪的那个部分吃起来很像是红烧肉的皮和瘦肉中间的那个部分，太油腻的部分已经被烤走，剩下的脂肪就是能增加香味的部分。再来一坨，我们这次可以加一点它那个固体的酱油在上面，让表皮的温度去融化它，这样吃起来的口感真的很好，吃出了一种烧烤的感觉，我不知道为什么。你来一点米饭真的会很香，酱油、牛油、脂肪块，神户和牛有一种感觉，就是你吃到之后嘴巴里的牛油它会久久不会散去。他家的蔬菜都有一股很浓的牛油味，像是四川干锅里面的蔬菜。然后就开始我们的里脊吧，里脊肉吃起来的感觉就是柔嫩，本来不该有那么多脂肪，但因为它是神户牛，所以它的每个纤维里面会混着非常均匀的脂肪，就是嚼起来会很油润，牙齿把它咬开就会有一丝一缕绵密的感觉，是有齿感的棉花糖。牛排配饭永不靠岸，我推荐在你把牛肉吞下去之前就包一口饭在嘴，它会裹上饭粒更好吃。最后再来一个焦糖布丁，吃起来会有一点点没融化的白糖的颗粒感，最下面是红豆豆类自身的甜味和鸡蛋布丁的甜味真的很配，好吃好吃。最后的水果是脆柿跟提子。今天最大的感觉就是他们把所有的重心都放在了主菜上面，最主要的就是能让客人体验到最顶级的神户和牛这种精心烹饪过的味道，就是能很快让你感受到好的食材加上匠人的手艺是多么的美好。阿基推荐指数9分，嘎么样？我的妈呀！此时此刻就是我这辈子离巨人最近的时刻，直接给我人尿！在巨人动画连载了10年之后，在这个月堂堂完结10年啊，艾伦！现在日本跟他们过年一样，大阪的环球影城肯定不会放过这个热点，开了一个巨人的园区。我他妈来呢！我们终于要进去了。进来之后先不要慌张，加入调查团是要交费的。什么？现在可以看到，今年刚入团的新团员非常的有精神，非常的不错。然后老团员们会在门口卖一些补给。由于整个调查团都是阿克曼家族的粉丝，所以他们卖的补给是阿克曼包。因为阿克曼可以涂成红色的包子，有意思吗？里面的馅应该是巨人的后颈肉。那么在调查团人气低的必定是1:6，所以买一个摆在家里也是合情合理的。还可以来一杯兵长同款红茶。进园区第一个是周边店，真的是想方设法骗我们钱呢。这个兵长好鸡啊！他这个地方他重点不是手办，他连立体机动装置都有卖，给皮克买一个吧。就是他作为 cos 的道具真的很精致，但太贵了，我们走吧。这次巨人的项目要排3个小时队，但他做的非常好的是，他所有的工作人员都是调查团的，广播里的讲解也是阿尔敏。
就这个氛围感真的拉满，路上还可以看到很多场景的还原。它墙里面还有彩蛋，这是刚生产完的希斯特利亚吗？这次的项目就是你需要扮演一个刚入团的新兵，在墙外调查的时候遇上了兽之巨人，最后在兵长和3D 的帮助下脱离了困难。但是由于里面不能拍摄，所以能讲的只有这么多。但他做的真的非常刺激，就是过山车加上立体机动装置，会让你觉得真的飞起来了。UVS 界是真的屌，做完下来脸都红了。但是为什么会脸红啊？应该是夕阳吧。